保利加通道是技术指标的一种，可以用来辨认市场波幅。那它究竟是怎样组成的呢？保利加通道是由顶部、中轴和底部组成，中轴是一条移动平均线，以及加减各两个标准差的顶部和底部组合而成。在理论上，大约 95% 的价格会落在移动平均值上下两个标准差的范围里面。保利加通道背后的理念是市场价格不会无止境大幅偏离移动平均线，而是会在移动平均线上下若干范围内上落，所以保利加通道在上落市里面功效是最大的。传统解读上面，保利加通道的顶部、中轴和底部都有阻力和支持力量，原因是它们都具有平均线的特性，当价格升到顶部就会遇上阻力，价格会马上回调。相反，当价格跌到底部就遇上支持，价格就即刻反弹了。但当遇上单边市，顶部和底部都会跟随趋势不断扩张，所以不可以只是看保利加通道，去到顶部就沽，底部就买入这样。保利加通道的一大特点就是可以用来辨认市场波幅，当波幅变大，保利加通道向外扩大，通道会越来越阔。相反，当波幅变小，保利加通道向内收缩，通道就会收窄。如果保利加通道持续收窄，代表后市酝酿单边突破。但保利加通道不可以用来判断单边市几时出现，亦都无法预测单边市是升定是跌。